三妹啊，摆什么 pose 啊，在这里？啊？我等你好久了，在这里。啊，那我看一下什么宝贝啊？主人不在吗？坐又不敢坐，真的是。那坐嘛，以后给你当主人嘛，行不行？啊？啊？哎呀，阿刚，来，怎么了？皇家绿的料子。皇家绿呢？对，你看这里有一条色带，慢慢，一切就长的那种。哦、我看一下这条色带，哦，从这边。色羊嘞。多少钱啊？这个要8000。8000呢？嗯。2000块嘛。没。这条色带哈，一条的。对啊，对啊，这一条色带有，我跟你说，有色的料子，有色带的料子，它绝对会长的。哦，能不能薄见面啊？这个。能。色倒挺羊的哈。对、啊。看看背面有没有。背面有一些花。有一些色花。嗯。色花哦，这个料子的可以，嗯，可以搏一下的。哦，这点色都翻出来了。对呀、啊。哦，插进去会不会成一片啊？这个会长了，长了料子。吹牛了啊！你又洗脑了，开始。哎，我从来不给任何一个人洗脑的。喜欢被别人洗脑是吧？别人也洗不到我的。3000。哎，卖不了。4000，一口价呢？不行。嗯，算了，太高了，价格越来越。别以为你长得好看，我就不敢砍你的价。我跟你说，啊，4000，再加一点吧。不加了。再加一丢丢。不加，一毛不加。加一点嘛，不然怎么卖？那没办法成谈了。好好研究一下。可以了。得了啊，不得的话没办法谈。这点色倒是可以了。别叹气，别叹气，下次伤的还更深了。吧，亏本卖给你一个。来了啊，兄弟们。亏到家了。大猫砍的料子，这荧光还不错，还可以，可以开充的啊。这边有条色带，喜欢的来啊，价格不高吗？老，哦，小姨妹啊，啊嘎嘎嘎嘎嘎。即兴表演。妹，今天精致的嘛。嗯，来看看什么好料子。太热了。嗯，看一个皇家绿的。哦，漂亮的吗？多少钱啊？5000。5000块。嗯。百素的料子吗？5000块钱，这么贵的。好好给我。就400块钱。没，不得。500。不得。得了，高了就不要了。不得。小东西难卖，我跟你说，价格又高。它直接雕刻一个东西老好看，就给500了。喏、哦，我都见到一条裂了，喏、哦，这条裂。没有。调皮，得了。色花都没有卖，还皇家绿，黄倒是可以，这些黄，啊，这些黄倒还可以，做个小手把件。净说大实话，拿去。嗯，可以的啊，兄弟们，500块钱搞了个小乐，喜欢的来啊。